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最可爱的 VTuber 睡燕。这个搭档影片呢是12:04的懒人包介绍。12:04终于登入了台版，不知道合作什么时候会登入呢？今天就跟着睡燕一起来认识一下这次的更新吧。影片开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睡燕的频道，也不妨动动你的小手订阅一下哟。一新角色，首先第一支全新的蓝眼。碧眼魔女明日香，射程400，价格4800。濒临诅咒，全永性敌人3秒。使徒杀手，濒临发射 Level 3猎波，远方范围攻击，超声迷你特效，暂停、缓速、毒击无效。黑凯的牙种出现了，虽然没有原版黑凯那么强，诅咒没有办法永久，输出也少了许多，抗性则是刚好与黑凯相反。但不可否认的是，明日香黑凯是一只很强的角色。等未来合作更新的时候，一定要爆戳一波。第二支也是同为 Eva 系列的合作角色，13号机，射程460，价格4320，三连级攻击，上一攻击恶魔敌人，使徒杀手，50%几率发射 Level 1小猎波，猎波无效，数值不错，是个优秀的坦攻角色。小猎波提升一点点伤害，猎波无效，让他更好对付恶魔敌人。抽到的话，基本可以在魔界篇过得挺好的，是个不错的对恶魔角色。第三只是来自新娘活动的新角色，新娘异能猫，射程640，价格4500，三连级攻击，濒临暂停全永性敌人2秒，全方位攻击，三连级，但只有第三下可以造成暂停，攻击频率比较快，但相对暂停时间比较少，射程也比原版的近，但输出有一般水准，也算是一只辅助角色，必要性不高。第四只是全新的不明猫，不明大头猫，射程710，价格4500，20%几率击退全永性敌人，濒临发射 Level 6小猎波，射程很远，伤害也不错，搭配猎波会有机会当推土机，不过猎波出现的位置不稳，所以也算是一只辅助角色，或者当作补输出的角色，必要性也相对不高。第五只是全新的蛋蛋小丑猫，是控场角色，没有用。二新三阶，第一只是豌豆猫三阶，穿上了瓦尔基利的血量翻倍，增加对红色耐打，增加波动特性，还有超兽特效，基本上是没什么用。前期如果拿去顶个山猪还行，或者顶个红超兽，但用处不大，主打的就是一波情怀。第二只是来自 Eva 的合作角色，也是上次影片有介绍过的小小令，三阶增加上一攻击跟攻击无效，能力非常强，可以说是小小油饭，对前期的玩家帮助很大。第三只是初号机，强化了增攻能力，多了死前存活，增加了小猎波，原本就已经很强的初号机又变得更强。初号机二阶的问题在后期的环境不太好出场，三阶后算是拉了一些强度回来，前期对付异性不死，后期去打宇宙对付真传相对应属性的敌人时，都可以有不错的发挥空间。第四只是空中战舰 Wonder， 增加血量、攻击速度、移动速度，还有缓速无效。空中战舰算是一个中规中矩的超级，数值不错，三阶强化的不多，是比较偏向于前期使用，对付肥普不错，但在后期的环境会明显吃力。第四只是恶魔研究家三阶，三阶后非常的强，频率从1秒变成0.47秒，跑速从10变成33，代表他可以用非常快的速度跑过去，再用非常高的攻速去打敌人，整个大幅强化。第五只是妖怪结社，数值提升，小波动变成必定，目前看起来强化不大，对恶魔依旧没有破盾，没有达到翻身的点，就是纯变强了一点而已。但是最重要的是开放了一直就可以触发的研究力效，我认为这才是妖怪结社进化的目的哦。三新本能超本能金川议员，本能解放为对恶魔追加，死前存活，暂停耐性，基本体力提升，基本攻击力提升，虽然没有力波无效，去对付恶魔敌人容易暴毙，但原本的善于攻击让金川的血量还行，不至于那么容易死掉，可以在后面偷偷输出，再对付星星也有降攻，算是可以点一下的本能。第二只是胡娘的超本能，超本能解放为小力波追加，生产价格减少，说实话超扯，本来就已经很强了，甚至还有研究力大的胡娘再度加强，价格减少可以减轻钱包的负担，小力波可以透过三连级触发，本身控场的覆盖率已经很高，现在又更高，并且还有本能柱的位置，简直做坏了。跟前面几只超本能相比，胡娘的超本能确实非常值得点。第
第三支是来自消防车的超本能，超本能解放威，诅咒无效，攻击力上升追加，缓速追加。60等的消防车数值很高，对属性30万的血量， DPS 14000，诅咒无效无疑是最重要的了，被诅咒到就什么都不是了。攻击力上升让消防车的输出更高一步， DPS 直破20000，缓速则可有可无，可以更稳定。超本能让消防车变得更强了。以上都没有特别烂的，但终究是一个中规中矩的角色，出场空间其实不太大。四，全新敌人，首先是 Eva 的合作敌人13号机，血量300万，攻击9万，三连击攻击，比定缓速5秒，比定发射 Level 1小猎波，全方位攻击，波动打飞战攻暂停缓速猎波无效，超级强。重点是还没有办法用使徒杀手去打，只能乖乖硬打，很克制近战，猎波也会波及远距离的角色，是一只很强的 BOSS。 第二只是来自全新灵船的天使海獭，血量40万，攻击4400， 50% 几率击退，全方位攻击，猎波反击。对，全新的特性上线了，猎波反击。先来介绍一下猎波反击，当敌方被猎波攻击的时候会反击猎波回来。猎波的攻击是取决于对方的攻击，假如对方是4000的攻击，我方是4万，那猎波反击回来会只有4000的伤害。猎波的等级也是如此，我方打一个 level 3的猎波，他就会反击 level 3的猎波回来。哇，黑凯要变成敌人啦。但与其说黑凯受到伤害，我认为是其他猎波角色受到伤害，披射真的是满满的恶意啊。不过除此之外，这只天使海獭其实蛮弱的。第三只是超暴兽，全新的超兽古代变色龙，血量420万，攻击3万，猎波反击，全方位攻击，必定诅咒4秒，波动打飞降攻无效，血量超高。不过是古代跟超兽的搭配，娜拉跟露萨非常开心，但攻击3万非常的高，猎波反弹回来会是每下3万，特别的可怕，是个不太好对付的敌人。五，新关卡，除了合作的 Eva 关卡以外，还多增加了灵船第四大关，全都是狼女的关卡，最后还来个妇女相遇，绝大魔王，恶魔新娘活动关卡，最后就是猎人的地图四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不知道这部影片是否有帮助到各位，如果帮助到各位的话，也不妨分享给什么有猫赞的朋友哦。喜欢的话也不要忘了给学员一个大大的赞，下次也会做更多角色介绍，有问题的话欢迎在留言区提出，每周都会直播猫战，不想错过直播朋友也不妨开小铃铛哦。我是薛玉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